款音箱是 Roland 的 Mobile BA， 我买了大概有7年的样子了。当时买来是给雅马哈 WX5 加 VR70 音源来使用的。我看中它其实是因为它的体积比较便携，就是可以随时把它带出去。当时买的时候呢，应该有3款，还有2款黑色的，一个是 Mobile Cube， 当然 Cube 那款和 BA 这款白色的都可以给乐器来用，还有另外一款呢，就是给普通的木吉他来使用的。我买的时候黑色的没有货了，所以我就买了白色，当时还想着给 WX5 用，从颜色上不是很协调，但现在A10 出现了，发现搭配起来还可以。连接方式，音频线连接到它的 line in 的入口。我们现在来听一下它的效果。音量我现在开到多大看一眼。音量在10:30的位置。音的音色，如果我现在调节一下它的混响的参数，调大一些，音量到12点的位置，调节了这2个参数之后，整个的音质包括音量都会发生了一些变化。这是12点的位置啊，音量如果我们再大呢，15点的位置，音色在设计的时候就已经把混响加到了很大。所以这个是 MobileBA它的音量到15点的位置，但这个我自己听的已经非常大了，我不知道从照相机
麦克里面录出来的效果怎么样，但是在我这儿我已经觉得非常震耳欲聋了。所以这个音箱它适合用在什么呢，就是一个室内的环境，大概十几个人的样子，它的动态其实是够的。当然你主要演奏的乐器的音色肯定不是那种低频特别多的，比如说我们试一下马头琴，现在这个效果来听还可以，大家可以先记住这样的一个听觉效果，一会儿我们再换其他的音箱用同样的音色来做对比。这个是 Roland 的 Mobile BA。这款是应该大家比较熟悉了，就是 Boss 的 Katana Air 这样一款音箱，它其实体积也不是很大，可以和 Mobile BA 来比一下。重量上卡塔纳 Air 其实比 Mobile BA 还要轻，这个音箱我之前做过评测，所以就不仔细的再过多的介绍了，大家可以去看之前的有两集的视频对比评测，而且还有室外的一些测试。它的最大的一个特点对我来说就是有一个很方便的地方，就它本身是无线的，因为把 Boss WL20L 那款无线已经完全内置在了这个音箱里面，现在已经通过无线连接上了 A10 和 Katana Air。 我们来直接听一下刚才那几个音色，还是马头琴吧。从我自己作为演奏者的听感上，这个音箱的风格明显比 Mobile BA 要硬，所以其实它的定位是一款电吉他的音箱，它上面提供了非常多的给电吉他来调节参数的功能，所以我在吹刚才次中音萨克斯的时候和吹马头琴音色的时候会有完全不同的两种感受，尤其是在吹这种力度比较强的乐句的时候，这种感触会很深。还是用次中音萨克斯，可以听到相对颗粒性比较强的这种效果。适合这款音箱，同时它上面还有很多的电吉他的参数，比如说我把它调成这个状态，我们能听到
它会有一些变化。使用了电吉他的一些 delay 的参数和混响的参数，就已经出来这个效果了。然后这边用的是 lead 的效果，音箱的定位完全和之前我们用过的是不一样的，它更多的是演奏一些现代的作品的时候可以去给你提供更多的变化，因为它的调节的参数余地会特别大，相当于给你的音色做了一些染色的处理，但前提是你要知道这些调控的参数怎么样去用，你才能更好的发挥它的多变的这种效果。对于主要演奏传统音色的人来说，它最大的优势其实依然是它的便利性，就是它的无线。你不需要有线的束缚，你只要插上无线之后，你就能够听到这个音箱传递出来的这种效果。好，这是 Boss 的 Katana Air。好，介绍了刚才几款用于民用的欣赏音乐的小音箱，便携的之外，然后就是两款用于乐器的音箱，主要放在室内的环境使用。那么下面这个呢，就是大家比较熟悉的了，Cube Straight EX 这款音箱定位是户外的路演，是完全可以使用的。那在现在是一个室内的状态，我们就在这个状态下保持一个相对客观的环境来试听它现在能发出什么样的效果。现在的音量大小是10点钟的方向。这款音箱有好多路的输入，我只把它接到了乐器的 line in，然后也没有任何的参数的调节，我不去调节它的混响啊、延迟啊这些东西，我都不去动它，就直接听它原本的效果就好。次中音萨克斯，
音嗓子。听一下半音阶吧，从最底下的音一直到上面的音。这是电子音色，就是可以把它从最低到最高的音域全部都听一遍。大概这个就是 Cube Straight EX 的一个音响的效果。我过去一些年里面用这款音箱会用的比较多，因为在比如说北京站的音乐沙龙、上海站的音乐沙龙、兰州站的音乐沙龙，这三站现场就是用了两个 EX， 大概能够容纳150人坐满的情况下，整个是完全听得非常清楚的。然后音量开到了2点的位置，那现在其实这个环境我不能把它开到太大。它其实有好多档，我现在最低一档的刚才是几点？10点的位置。如果在更大的一个环境下，我会把它开到最大，但是我自己用没有用到过超过15点的位置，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可以用于户外定位的这样一个音箱。那么所有参加过各种商业演出的人应该都知道，你到了任何一个演出的环境，绝大部分场合都是有演出方会给你提供场地，场地上自然会有相关的音响。不管你是在一个百人的环境、千人的环境和万人的环境，都不会需要你自备音箱的。所以这些音箱更多的只是我自己在家里面使用的一个效果。我之前经历了大大小小几千个演出的场合，真正需要我自带音箱的非常非常少。所以我没有太多把这些音箱需要随身带出去演出的这种机会。当然我知道更多的电吹管的用户最多也就用到这样的一个体量了，再大的话应该就扛不动了，所以在体积和重量这两个条件上，我觉得也就这么大了，最大的应该就不太现实了。你如果去更大的地方去演出，足够大的广场、足够大的舞台，那一定会有主办方给你提供音箱的，不用你去操心。所以这个就是简单的把我之前用过的一些音箱，包括现在留在手里的这几款，给大家简单的做了一个对比，大家可以相对直观的听一下吧，因为毕竟它是在一个统一的环境，就是在一个室内，然后乐器也没有变，演奏者也没有变，把这些音箱的整体的动态都试了一遍。哎，我还忘了它，这个是，其实严格意义上来说，它不是作为一个音箱来使用的，这是 BOSS 出产的一款叫做 D201S 的一个练习机，它更多的功能其实是帮助你在练习的时候给你提供一个打击乐的伴奏。简单的说一下吧，我们就不用它做音箱了。虽然它可以连接上 A10 当音箱来用啊，但我们今天就不测试了。首先它有一个节拍器的功能，这样呢就可以做节拍器来使用了。就是平常在练习的时候，它就完全可以替代掉你之前所用的任何一个节拍器。然后这里面有一个 drums， 就是
爵士鼓这样的一个音轨，我们可以用爵士鼓的效果，还可以切换不同的节奏型。我不知道听不听不见啊，现在我们音量开大一点。然后还有其他各种组合，所以在这样的效果下，我们可以这样用。音箱的话题在各个群里面都是一个老生常谈的话题。每个人对于音箱的选择的标准其实都不尽相同，也不需要一样，只是在这个短视频里告诉各位，音箱可以有这些种类，可以有这些不同的用途。那么根据你自己的需要使用的环境，根据你自己所演奏的音乐的种类和风格，常用的音色，你可以去进行各种各样的选择和匹配。但是这里面呢，我自己使用了大大小小各种品牌，应该有上百款了。我一个过来人的经验就是慎重选择山寨货，因为一些虚标的情况，一些以次充好的情况比比皆是。所以为了让更多的人少走一些弯路，录这样一期音箱的对比的测试，很简单的一个测试的环境，希望能够提供一个客观的听觉的效果。好，谢谢各位的观看，下次再见。